Hello，大家好，我是迪伦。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非常好用的区块链工具网站，就是我现在打开的这个 MCT MyCoinTour。它是一个一站式区块链工具箱，结合了很多 Web3 交互当中经常使用到的功能也提供了很多便捷的服务，而且绝大多数都是免费的，非常好用。那首先声明一下，这个并不是打广告，而是我平时自己也经常使用这个工具，非常的方便，所以推荐给大家。我自己是没有收任何广告费的啊。好的，那简单的介绍一下，它是由国内的一些科学家和巨鲸大佬自发制作的一个工具网站，集合了非常多区块链相关的功能，涵盖了代币、NFT 和撸空投这些领域，并且开放给所有用户使用。那这个是它的一个官方的推特，相关的简介和网站都会在这个上面。那么然后的话，它的网址也是挺好记的 ，mct.xyz 注意就不要进错了。接下来的话就介绍一下它有哪些功能以及如何去使用。首先在这个界面上看到它的上面有可以分为5栏，第一个是一个综合的一个功能，所有区块链相关的一些综合功能都会在这个上面显示。第二个的话是 NFT 的一些相关的功能。那第三个的话是一个实时的 gas， 可以显示相对应的这个实时 gas 费。第四个的话是批量工具，它会更多的是涉及到一些多钱包的操作。然后以及第5个是区块导航，就会涉及到一些区块链相关的门户网站，做了一个这个归类和合集。好的，那么我给大家介绍一下我常用的一些功能。首先我们看一下这个综合的功能可以看到里面也是有非常多的这个工具提供比如说科学家抢币比如说这个交易加速取消、全包的安全检测、gas 花费统计等等等等。那么首先我推荐一个我认为非常好的一个功能，就是 gas 加油站。它的功能就是当你去玩一些新链比如说 Solana， 比如说这个 Avalanche， 那你没有 gas 费的话你如果要从链上走这个跨链桥跨过去的话是非常麻烦的，或者从交易所去提币。那这样的话，你可以在它的这个 gas 加油站里面以一个小金额去买一些这个公链币作为 gas 费，也是在新链的交互当中会比较的省时省力。那么给大家稍微演示一下如何操作吧。首先你可以选择是哪一条链上的这个平台币，它目前的话是支持这6条公链的。我们以这个 Solana 为例如果我是第一次使用 Solana 这条公链，那么我没有 Solana 这个代币作为 gas， 那我需要去少量的购买一些，才能更方便的我去进行下一步的交互。那么我可以在这个地方去小额的购买，比如说选择10个 USDT然后复制我的 Solana 的地址到这里。好的，把我要转账的 Solana 地址放到这之后，我们点确认。那么接下来你就可以看到我们是在这个以太坊上的 ERC20花费10个 USDT 去购买 Solana 链上的0.44个这个 SOL。那么我们进入到这个支付的界面 MixPay， 这边的话是选择你要去购买这个链上 gas 所支付的一个币种可以选 USDT， 也可以选 BTC、ETH 等等。那么接下来的话就是去连接钱包，然后进行付款就可以了。这个我后面就不演示了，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流程。那么下一个好用的综合类工具的话，我觉得是这个代币授权它的功能是提前给这个代币去授权，然后可以加快抢购的速度如何理解呢？就是说你在链上要交易一个新的代币的话，往往第一步是要给这个代币去进行授权。那么授权的话，由于是链上操作会花费一定的时间，
那么你在知道这个代币的合约地址之后，提前给这个代币授权，那么你在得到这个代币或者说要抢购这个代币的时候，就可以无需授权，因为你已经提前完成了，那么可以更快的去进行交易能以一个更好的价格去买进或者卖出所以这个也是一个比较实用的一个功能。接下来的一个功能就是代币的授权查询只要你输入你的地址，你就可以查询到你的这个钱包里面是有给哪些代币授权过合约，那么以便方便你及时的去取消这个合约，来保障钱包的一个安全。这个功能大家可能比较常用的是 revoke 点 cash 但是 MCT 也把这个功能集合到了他们的这个网站里面了，也是可以方便的去使用。那么综合类的话，还有一些比较有意思的一些工具比如说以太坊和这个 gas 费基尾的换算，比如说 DeFi 挖矿的时候一个无偿损失的计算器以及这个 gas 花费的统计，还有节点的测速都是比较常用的一些小功能也全部都集合在这个里面。那最后的话，它这里有一个付费的专区之前说到这个功能大部分都是免费给大家用的，但是它其实也会有一些付费的一些功能，然后也是它的一个盈利方式吧。然后这边的话简单的介绍一下它的这个付费专区。付费的功能的话其实都是非常非常强大的一些功能了然后这些也是很多科学家经常会用到的工具只是大部分的科学家可能都是自己写代码去做出这样的工具来。那么 MCT 的话就是把工具做好，以付费的形式提供给大家，这个也是作为一个小白能成为科学家的一个捷径吧，只是需要花一些费用。比较好用的功能就是第二排的这几个了， NFT 抢购以及这个科学家抢币。那么首先说 NFT 抢购其实就是这个 OpenSea 大师，他可以在 OpenSea 上面去自动的设置价格，然后自动购买我们都知道在这个 NFT 市场有一种人叫做 Fat Finger其实他就是在挂单 NFT 的时候，可能是因为不小心按错或者是其他原因价格多输了一个零比如说一个项目他想卖0.5个以太但是可能不小心多输了一个零，卖成了0.05，对吧？那么往往这种时候出现这样的一笔挂单的话，它是会被机器人给秒抢掉的。那么这些抢掉这个输错价格的低价 NFT往往都是由这个机器人所去进行抢购的，所以 MCT 也提供了这样的一个低价抢购这个挂错单 NFT 的一个功能。那么另外一个的话就是科学家抢币就是可以在这个结合了几十家这个去中心化的交易所去快速的去购买这个代币，也是在一些极端的情况，比如说链上链下出现价差，或者是一个代币刚开盘的时候去使用的一些工具。那么这个就是科学家常用的一些工具了，也是比较进阶的一个玩法。那么付费专区的这个第三排的话，可能大部分人都会用不上，这边的话就不再详细的说明了。那么接下来的话就是第一排的几个功能，其实这个的话我建议的话不需要去付费去使用一个是这个扫地板我们知道现在扫地板的话有 Element 有这个 Blur， 包括 OpenSea 自己也推出了这个扫地板的功能所以没必要去付费使用这个功能。那 NFT 的批量归集的话其实是一个比较通过手动就可以去完成的一个事情如果你的 NFT 的量实在是太大了，再去考虑使用这个功能然后就是这个 Free Mint 的功能了，一个 NFT 的一个功能，这个其实是非常好用的一个功能，而且免费的话其实也是可以用的，这个我们待会儿就可以讲到。那么首先的话就是所有的综合类的功能推荐就在这里了，当然也有很多我没有所提到的感兴趣的可以都去试一试。那么第二栏的话就是 NFT 的一个相关的功能了。NFT 的话也是我经常会有很多我经常使用的一些功能。
那么首先就是我刚刚提到的这个 FreeMint 的工具也是很多打土狗玩家必备的一个工具非常好用首先这个界面有2个部分组成第一个是它的这个实时的列表另外一个是它右侧的排行榜。那实时列表的话，列出了所有正在 Mint 的相关的项目你可以看到这个都是实时会变化的，它也显示了这些 Mint 项目的很多的信息比如说这个 Castaways 竹筏它的这个合约地址是在这个地方，然后每个人可以打2个，它的售价是 0.06 个以太，然后当前激励的这个 gas 费大概要花费9个以太同时它这边也显示了一共有185个 Mint 成功它的官网、它的 OpenSea 的链接以及区块链浏览器的一个对应链接都全部显示在这个地方了所以是一个非常方便的去实时监控 Mint 信息的一个网站对于打土狗的玩家来说，这个是必备的一个然后右边的话是2个排行榜一个是 Mint 排行榜，一个是 Penny 的排行榜。那这个排行榜的话，就是显示在这个一定的时间内Mint 最多的一个项目。比如说我们现在看到的是5分钟之内，最近的5分钟之内哪些项目是 Mint 最多的？你可以看到排在第一的就是这样的一个项目，它一共有89个钱包并且 Mint 了总共228个，这个是实时更新的，其中还有13个是在 Penny 当中。那它的总量的话是1000个已经打了224个。同时这里还有一个黄色的一个标记，就是它会提醒你这个项目其实是可增发的，或者说是无限制的这个数量的同时它还会有一个红色的一个标记，就是提示这样的一个项目是一个批丘盘就是只可以买但是不可以卖。那碰到有红色标记的这种项目，那肯定是不要去打的。下面的话是一个这个 Penny 的一个排行榜，就是在这个一定的时间内哪个项目有最多的这个 Penny。所以这个是一个专业 NFT 玩家或者说是专业土狗玩家必备的一个工具你可以通过这个工具去实时监控当前正在 Mint 的情况。那么当你发现有一些项目是 Free Mint， 同时它的这个 Mint 进度特别快的话那你可以立马获取这样的一个信息然后非常方便的找到这个项目的官网，然后就立马可以去参与到里面去，所以也是非常非常的方便对于很多这个 NFT 玩家来说是一个非常好用的一个赚钱的工具但是这只是一个工具，而不是一个赚钱的方法。在区块链中能够赚到钱的本质，其实还是取决于你的认知，对吧？我们常说你永远无法赚到认知之外的一个钱，就算赚到了也会亏回去所以在使用这个工具之前，你一定要对 NFT 对土狗有一个很深的一个认知，你要拥有能够自己判断项目好坏的一个能力，去判断哪些项目可以赚到钱，哪些项目会亏钱。做好研究之后再去 mint 这些 NFT否则你不做研究的话就无脑冲，那这个工具只会加快你亏钱的速度。那么 NFT 板块的话，有一些其他比较好用的功能比如说这个 NFT 的提前授权，它其实和这个代币 token 的提前授权是一样的可能有一些项目在 mint 还没有开始 mint 之前，它就已经提供了这个合约的地址，那么你可以通过这个提前把这个 NFT 的合约去授权好，那么在它 mint 开始之后，你 mint 完就可以立马在这个 OpenSea 或者是其他的 NFT 交易平台上面进行挂单往往可能可以以一个比较高的一个价格去卖出。那么另外一个的话就是NFT 的一个授权检查你可以去输入地址来查看你对哪一些 NFT 进行了这个授权也可以去取消一些有风险的授权来保障你的资产的一个安全性。那么另外最后一个我非常推荐的一个功能就是这个 NFT 的一个项目日历这个我在之前的Blur 的攻略里面有提到过它上面的话是记录了很多这个当天会 mint 的一个项目，以及接下来的这些日期有哪些项目会 mint非常方便你去查阅这些项目的这个相关的信息
以及 NFT 板块的话，一些其他的功能，刚刚也说到的 NFT 抢购大师，OpenSea 扫地板以及这个金鱼钱包监控、地板价监控等等等等，大家有兴趣的都可以去探索一下。那么下一个的话就是实时 Gas 的一个功能这个也是我经常通过经常去了解 Gas 费当前 Gas 费情况的一个途径其实去了解 Gas 费的网站有很多这个也是其中一个可以提供给你的一个选择。那我们可以看到现在的话 Gas 费大概是33左右然后下面的话是可以看到这个相关的一些数据，比如说最近5分钟Gas 费所燃烧掉的以太坊的总量以及在这个5分钟之内是哪一些项目燃烧掉了比较多的这个以太坊同时你也可以去对这个时间去进行调整可以选到这些范围内。以及最下面的话有一个这个历史的一个 Gas 费你可以看到在每一天它的这个各个时间段哪一些 Gas 费的一个情况从这个最近1周的一个情况上，你就可以看到这个 Gas 费往往是在这个北京时间的凌晨0点到3点这个时间段也就是美国时间的下午是会处在一个这个高峰。那么你平时做交互的话，可以尽量去避开这个时间段。再接下来的话就是这个批量的工具就是大家可能在撸空投的时候会涉及到非常多的一个钱包，那每个钱包你可能都要发送一定的这个 Gas 费给到它。那么这个批量工具的话，就是为这个多钱包操作提供了非常方便的一个服务比如说它有批量的这个发送代币，批量的这个代币归集回主钱包以及它最近推出关于这个 XEN 的项目的一些方面的工具，还有 NFT 的这个发送和归集，以及钱包多对多的短账，然后以及批量钱包生成甚至还有一个量号的生成。那么我比较常用的就是这个批量发送和这个批量归集。那你把我们点进去，然后它会有一个这个输款的地址。那这个右上角的话就是连接你这个要发送代币的一个钱包然后你把你所有的这个要发送的这个地址全部都列在这个上面它是有写到每行1个，然后你把你的这个所有要发送的钱包地址列在上面，然后选择每个地址要发送多少数量的这个 Gas 费，比如说0.01然后你当然也可以选择网络如果是以太上的话就发送这个 ETH 做 Gas 费，那如果是其他链的话就是发送对应的一个这个代币，比如说 BNB 链的话就是用 BNB 去进行发送就是也是非常非常方便，给你这个多个交互的钱包发送 Gas 费包括这个代币的归集也是一样的，把你所有其他的这个有代币的一个小号归集回你的主钱包也可以运用到这个代币。那它的一些其他的这个功能大家可以再去摸索一下比如说这个量号生成可以通过你的这个电脑算力无限去生成这个钱包地址直到生成到你比较满意的这个量号后缀比如说一个888888的这个量号同时但是这个量号的这个后缀越长的话，它的这个难度也是越大的，它对你的这个电脑配置以及运行的时间会有一定的这个要求感兴趣的可以去尝试一下。那么最后一个的话就是一个网址导航了大家都知道这个区块链其实是有非常非常多好用的这个工具的比如说各种各样的 NFT 的平台各种各样的这个 DeFi 的平台各种各样的这个链上的交互的平台。那么它这里的话就是做了一个集合你可以各种各样的这个工具你都可以在这个上面看到也是非常非常方便去让你去查阅各种各样的一个网站。基本上所有这个 Web3 主流的这些平台都会有收录到这个里面，所以的话可能有一个这样的一个门户的网站的一个合集就是非常够用的了。
好的，以上的话就是给大家做一个关于这个网站的一个浅显的一个介绍吧。主要是说了很多我自己经常会用到的一些功能。那么如果你想详细的去了解它的一些功能的使用可以去进入到他们这个油管的一个频道有很多这个视频的一些教程，去教你很多这个更加详细的一些内容同时你也可以通过他们的推特主页找到他们的这个社区你可以看到它这里有他们的这个电报中文群、电报英文群以及他们的 DC有任何的疑问需要联系客服的，都可以在他们的这个社区当中找到。好的，那么今天关于这个 MCT 工具的介绍视频就到这里了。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欢迎一键三连以后会给大家推出更多区块链相关的这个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再见。